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课程。今天我们将一起探索一个非常有趣的俚语 ，Take a rain check。你有没有在某些时刻想拒绝某个活动或提议，但又不想显得太直接呢？那么这个短语就非常适合你。我们一起来看看它的含义吧。今天我们要学习的俚语是 take a rain check。字面上看，这个短语的意思是拿到一张可以在未来使用的雨票。它源自于棒球比赛。当比赛因下雨被暂停时，观众会收到一张雨票，这张票可以在未来某场比赛中使用。这是一个延期的概念。从隐喻的角度来说，当我们说 take a rain check 时，实际上是在表示下次再做，意味着由于某些原因，当前不能接受某个提议或邀请，但愿意在未来参与。这种用法在日常生活中非常常见，尤其是在社交场合。这个短语的历史可以追溯到19世纪的美国棒球比赛。当时如果比赛因天气原因取消，观众会被发放一张雨票，让他们可以在未来的某个比赛日重新观看比赛。这种做法的核心理念是延期而非彻底取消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这个概念被广泛应用于社交和日常生活中，成为了一种礼貌的拒绝或推迟某项活动的答方式。在美国文化中，这个 rain check 是一个非常普遍的表达，尤其是在社交场合。当我们想要推迟一个约会或活动时，而又不想直接拒绝对方时，我们就会使用这个短语。比如，你和朋友约好了去吃饭，但由于突如其来的事情，你不能去了。使用 take a rain check 就是一个既礼貌又合适的选择。在其他英语国家，比如英国或澳大利亚，这个短语也有一定的使用频率。虽然在正式场合它可能不太适用，通常是朋友、同事或熟人之间的互动中更为常见。根据前面的介绍，我们已经对 take a rain check 的含义有了初步了解。接下来让我们来看看在实际对话中这个俚语是如何使用的。想象一下， David 邀请 Mary 一起去新餐馆，但 Mary 因为身体不适而无法前往，于是他说 I'm feeling a bit under the weather today。 David 很理解，于是回应 We can take a rain check on that. How about next week? 这时他通过 take a rain check 表达了推迟的意思，避免了直接拒绝，而是提出了一个替代方案。接下来我们来听一段完整的对话。 Hey, do you want to go to the new restaurant tonight? I'd love to, but I'm feeling a bit under the weather today. Oh, no problem. We can take a rain check on that. How about next week? That sounds great. I'll be looking forward to it. 我们刚刚看到了一段关于 take a rain check 使用的对话。首先 David 说 We can take a rain check on that。 这句话的意思是我们可以下次再去。在这个对话中 David 礼貌地提出推迟邀请，而不是拒绝 Mary。 接下来我们来一起看一下这个句子的中文意思。我们可以下次再去。在这里take a rain check 就是一个非常实用的表达方式，它帮助 David 既表达了对 Mary 情况的理解，又为未来的约会留下了可能性。这个短语的作用是非常有用的，尤其是在我们希望避免直接拒绝的时候。take a rain check 不仅仅适用于朋友之间的聚会，它在各种场合中都能派上用场。如果你今天不能参加某个活动或会议，你完全可以说 I'll take a rain check on that。 这样你既能礼貌地推迟，
又能保持未来参与的可能性。比如在工作场合，如果你的同事提议加班，而你因为工作量太大而无法立即答应，你可以说 I'm really swamped today, but I'll take a rain check on that. 这个短语为我们的语言交流增添了一份灵活性，让我们能以更轻松的方式表达拒绝或推迟。让我们再来看看一些 take a rain checks 在不同场景中的实际应用。第一句 I can't make it to the meeting today, but I'll take a rain check on that. 这里 take a rain check 表示下次再参加。第二句 How about we take a rain check on the weekend trip? I have too much work. 这句话表示由于工作原因，提议将周末的旅行推迟到以后。第三句 Let's take a rain check on dinner tonight and reschedule for next week. 在这个句子中 take a rain check 是为了将今晚的晚餐推迟到下周。这些句子展示了如何在各种场合中使用 take a rain check， 从会议到社交活动，甚至是个人计划，这个短语都可以有效地帮助我们推迟或重排计划。虽然 take a rain check 是一个非常见的俚语，但也有一些误区需要我们注意。首先 take a rain check 通常用于非正式场合，尤其是朋友或熟人之间。如果在非常正式的场合，比如商务会议中使用这个短语，可能会显得不够专业。此时最好选择更正式的表达方式，如 I'll have to decline for now 或者 I'm unable to accept the invitation at this time. 另外，还有一些学习者可能会将 take a rain check 误解为拒绝的意思。实际上，这个短语的意思是推迟，而非直接拒绝。所以，当你不打算再参与某个活动时，应该避免使用这个短语。今天我们学习了 take a rain check 这一俚语的多种含义和使用方式。我们从字面上了解了它的来源。棒球比赛中的雨票，从隐喻的角度看，它表示推迟或暂时拒绝某个提议。在实际对话中，我们学会了如何使用这个短语来礼貌地推迟或拒绝邀请，尤其是在社交场合。同时，我们也意识到这个短语并不适用于正式场合，使用时要根据具体情况选择合适的表达方式。希望大家能够灵活运用今天学到的知识。好了，现在是时候测试一下大家的理解了，请大家仔细思考下面的题目，并把你们的答案回复到评论区吧。如果你有任何疑问，也可以随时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会一一解答。感谢大家的参与，我们下次再见。